欢迎打开罗比频道，今天的主角是为了与你相聚 A Dog's Way Home。 不管你有没有养狗，你都可以在这部电影得到温暖和抚慰。由2017年口碑票房都不错的为了与你相遇的这部狗儿电影，它的原著作者的另外一本小说只想回到你身边改编而成的新电影为了与你相聚，两部电影都是在讲述狗儿和人之间温馨感人的故事，以及帮狗演员配上内心 OS 的表现手法。找来了侏罗纪世界的女主角 Bryce Dallas Howard 来配音， Jonah Howard King、 Ashley Judd、 Alexandra Shipp 一同主演。我本人没有养狗，但是在看这部电影的时候依旧可以让我感同身受。跟为了与你相遇不同的是，这部电影少了一些奇幻的色彩，比较真实的讲述一只小狗想要回到主人身边的冒险故事。我想每个人都会有想要回家的念头，就算你现在已经待在家中了，你可能还是想要回到一个某个时光，或者是某个地点，一个温暖幸福被保护得好好的某时某地，你是想要回去的。回家这个主题在为了与你相聚当中最特别的就是这个主角不是任何人，而是一只小狗，他很单纯的只想要回到主人的身边，但是却不知道在他面前的路有多么的遥远。我们会不断的为他担心，为出现在他面前的事情而紧张，这是这部电影很成功的。他不是一个很神奇、很聪明、拥有主角威能的小狗，虽然某种程度上已经是了，因此我们看到在这个过程当中需要学习各式各样生存的本领，以及找到回家正确的方向。当然这个故事当中还是有许多的奇遇，让整个电影没有那么的普通无聊，就是一个动物频道的节目。为了与你相聚在剧情上面不是一个充满欢笑快乐的儿童乐园，而是让我还蛮喜欢的有点黑暗和现实的。禁止比特犬的法令和种种人生不顺遂的际遇，把这部电影反过来看，不去看那些甜美可爱的部分，这个故事其实讲了几个沉重的议题。最明显的当然就是剧中不断出现的那个退伍军人，他们失意空虚的心灵可以说是社会上面一个现实存在的问题，也可以说是一个巨大的比喻。主角的妈妈由我很喜欢的 Ashley Judd 主演，她也是一个退伍军人，有着一些在战场上面受到的伤害或者是症状。另外这次可爱的 Bella 出现之后才重新的得到了活力和关爱。这部电影也讲到了打破物种之间的情感和爱，从一开始的猫妈妈到中段出现的那只美洲狮，还有那个一起去滑雪的那一对应该是情侣吧的那个两个男生，对我来说都是蛮特别的安排。只是那只美洲狮的特效在大部分时间里面看起来都还蛮真实的，有时候跟狗演员放在一起的画面就还蛮容易看出破绽来的。要谈到这部电影的缺点，我会谈到主角的配音。对我来说 ，Bryce Dallas Howard 他没有把那个狗儿的灵动感给表现出来，或者是他的声线上面好像少了什么，常常让我觉得他的声音跟画面上的 Bella 的情感没有那么在一起的感觉。这是一部有笑有泪的小品电影，很通俗的用一只可爱的小狗，它这些生离死别的经历去打动我们每一个观众。为了与你相聚就是一个简单好听的故事，它可以是你需要的时候的心灵寄托，它能够把你的心给点亮，是一部非常棒的家庭电影，适合想要一部寻找正面价值、寻找人生意义的好电影的观众去欣赏，特别推荐给平常也喜欢帮狗配 OS 的你。为了与你相聚这部电影我给的评价是，以上这就是今天的影片了，希望你喜欢今天的内容，请帮我按赞，还有把它分享出去，还有找你的订阅钮订阅我的频道。如果你想要在第一时间知道我上传影片消息，别忘了在订阅之后再按下那个小铃铛。如果你有任何的意见或者想法，欢迎在下面留言让我知道。这是罗比频道，祝你今天可以看到一部精彩的电影，我们下次影片见了，拜拜。